下午的收获。这些渔获呢，这种情况才叫做渔获满满。看看这成堆的新石斑，够不够体面？这个就是咱们一个下午的收获。这些渔获拿到市面上卖，能不能有个30块钱一斤？兄弟们，在这个水电站的下游流水坑里面有一群鱼，见我过来有一部分告诉我，前边这一堆貌似胆量太大。也可能是我的捡鱼速度够快，所谓天下武功没有二不同。当我把它们捡进脸盆之后，才感觉到自己已经被抓了。这个坑坑这一条有点挑战，来了，是轻松拿捏。这种鱼你们认识吗？和红萝卜那样圆长圆长的呢，一身全是肉。Kalau kayak gitu bagus nggak rekan? Tapi banyak penontonnya kan.